徐奶爸归来了，福宝却对他爱答不理。如果他知道自己只是在过去的几天里接受了生活，熊猫幼儿园2号博物馆几乎改变了主人。在黎明初的温柔中，神树坪基地迎来了一场独特的欢迎仪式，不是鲜花，也不是鸟凤凰，是让无数熊猫粉丝梦想的徐爸爸。因为福宝的直播盛宴也会随着这次重逢准时上演。福宝圆圆的身影悠闲地坐在他专属的美食桌前，准备开启一天中最令人垂涎的食品广播。徐爸爸的归来应该是一次温暖的重逢，但福宝似乎有自己的小九九。几天前，他还是那个因为徐爸爸短暂离开而略显失落的小家伙。转眼间，由于代理爸爸的短暂接管，他转身成为2号博物馆的小霸主。徐爸爸笑着告诉他少打滚，但他看到福宝在脚下微笑，他转过身来与隔壁的草河沟间到处打滚。他的反骨显示了熊孩子的天性。更讽刺的是，徐爸爸回来后，他想用他最喜欢的胡萝卜重拾过去的温暖，但出乎意料的是，黑色闪亮的眼睛清晰地写在你身上。奶爸尝试着用各种方法去亲近福宝，但福宝却表现得非常抗拒，甚至还会主动出击。这一幕让无数网友称之为太可爱了，这只是熊猫界的叛逆青少年。但说到把握，我们怎么能不提福宝的另一位超级粉丝谢爸爸呢？他的一双眼睛似乎像拉丝一样温柔，把爱变成一条看不见的线，紧紧地缠绕在福宝的心里。每当谢爸爸出现，福宝就不明白，不要礼貌的溺爱总是让福宝立即融化。难道是福宝已经不再需要奶爸了吗？难道奶爸的努力都白费了吗？奶爸很失落。如果徐爸爸下次不敢打招呼出差，但福猪猪有自己的小手段。